我们接着往下讲，从这一章开始，大概一连几章都是讲颜回的了，因为这一章讲主要是颜回的死啊，这样。我还要读这个。季康子问弟子孰为好学？孔子对曰：有颜回者好学，不信者命死矣。今也则无。季康子问说：“你这个学生里边谁最好学？”孔子说：“就颜回好学。”当然不是了，他最喜欢颜回的。其实其他弟子呢，也从我们这个角度看，也都很好学的啊。尤其是有些还很有独立思考的能力啊。但是从孔子这个角度，他说颜回好学，但是颜回当时已经去世了。颜回41岁去世的啊，41岁去世的啊，当然现在就没有了，就没有好学的了，说的有点绝对啊。然后看下一段也是说的颜回。好，那谁来读这个比较长？等读吧。颜渊死，颜路请子之车以为之果。子曰：才不才，亦各言其子也。礼也死，有官而无果，无不图行以为之果。以无从大夫之后，不可图行也。颜死就是颜回。颜回去世之后，他父亲叫颜路，和子路的字一样，也是路啊。颜路就请孔子说，能不能把你这辆车卖掉，买一副果？啊，以请子以车，请子之车以为之果。古代时候，有棺是装尸体的，而棺的外面如果想再弄的规格高一些的话，要再加一层，那这一层就叫果，2层。那这个棺和果中间是空的，可以放那些随葬品放在那个棺和果中间啊，这样。这一般都是有地位的有钱的才会有棺有果的啊。当然对这个也有规定啊，就是哪个级别的才可以这个有棺有果啊，一般的百姓是不行的啊。那孔子答应他了吗？孔子没有，孔子说：“才不才，亦各言其子也。”才不才就是甭管有才能还是没才能，都是我们的儿子。因为孔子那会儿他的儿子也去世了啊，说你的儿子跟我的儿子，你的儿子有才，我的儿子没才，有才没才都是咱的儿子。亦各言其子也啊。礼也死，有官而无果。我儿子也死了，只有官没有果。我呢就没有说把我的车卖掉，去给他做个果去。无不图行以为之果，图行就是步行了啊，不图行就是没有卖掉车。为什么我不卖掉这辆车呢？是因为无从大夫之后。孔子做过鲁国的司寇啊，摄相士，所以他是大夫，不过是前大夫，现在不是了。所以现在如果朝廷有什么祭祀的话，他应该在大夫们的后边，他不能在那大夫那个队列里。所以他说我是从大夫之后啊，是说我是前大夫啊，现在不是。但即使如此，我也不能够无行。为啥？因为这个给国家丢面子，这不是我个人的事儿，所以不能卖掉车，就回绝了啊。很多人说这个孔子太小气了嘛，也没有这个我是觉得这个言路这个有点不合情理，对不对？人家儿子死，人家都没卖车，你现在你儿子死了，你让人卖车，这个不太合适啊。有人推测说，这个颜家，我们知道孔子的
母亲姓颜，叫颜征在。说这个颜征在这个颜氏和颜回这个颜氏是不是一家子？如果是一家子有亲戚关系，到提出这种要求了，还有情可原啊。所以就很多人推测说，他们本来就有亲戚关系吧，否则怎么能提这种要求呢？啊，不知道，史书上从来没记载过这两家有没有什么亲戚关系啊。好，总之是，孔子是回绝了啊。这个才呢，我以前讲过，这个才字你甭看这么简单，它其实讲究很多的。才啥意思啊？才干是才干，但它的本意是木材，对，草木出生，再加一那就是木了，就是这个木还没有长全的时候，冒出一个尖儿来，这就叫才。一个种子从地下刚刚冒出头来，就叫才。所以这个才的意思就是刚才，就是刚刚，就是这个意思。那为什么变成才干的财政的财了呢？重量，就是因为它为什么能冒出尖儿来呢？就是因为它有才，它才能冒出来，就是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这个才呢就变成了。所以这个字，我们很多情况不太注意，它其实可以做偏旁的，像这个字，不是。这个字就是从才，如果你们查甲骨那个《说文解字》的话，叫从才。那个才在哪儿呢？哎，对了，这个是土，剩下这个就是才，这就是这个字，看出来了吗？变了一下样子而已，一横一竖一撇嘛，一横一竖一撇不一样啊。这个字就是这个字，这个字就代表的是。那个树苗是从土里边出来的，加了个土，它只要一出来，我们就知道这有一个树苗存在。如果它不冒出土来，你还不知道这个一个树苗的存在，对吧？这样。那为什么读在呢？读音也是取自才，在才嘛。我们讲过，两个字含义上如果有关系，那么读音上也会有一点关系，这个就是个很好的例子啊。那还有个字，存，也是从才，看到没有？存，这个说的是一个树发芽啊，一个树籽儿发芽。这个说的是一个孩子老生，他就存在了，也是这样这个词啊。那读音呢？读音是取自孙，读音就是存嘛，孙。啊，这就是这个才作为偏旁的时候，这个我们存和在都是用的存才作为偏旁啊。你看这个中国字里边这个学问是很多的。成才要有这个土壤，要有几口。对，没错。那么文化要能保存下来，是要后继有人。对，所以不止。对呀。好，以下还是讲的颜回的啊，谁来读？安利读。颜渊死，子曰：“天上鱼，天上鱼。”他最得意的学生去世啊，这是老天要我的命啊！啊，老天要我的命啊！啊，看下一句啊，谁来给你读一下？颜渊死，子哭之痛。从者曰：“子痛矣。”曰：“有痛乎？非妇人之谓，痛为谁为谓？”孔子哭得很痛，别人就说：“哎呀，老师你怎么哭这么痛呢？”孔子说：“我有痛吗？我哭得太痛了吗？不为这个人而痛哭，我还能为谁痛哭呢？这个人就应该为他痛哭的。”底下还是说的这个，
啊，谁来再读一个？颜渊死，门人欲后臧之。子曰：不可。门人后臧之。子曰：回也是于有夫也，于不得是由子也，非我也，复二三子也。刚才说颜路请求孔子卖掉车，说给他做一副果。那到底颜回有没有果？入藏的时候有没有果呢？很多人说可能是这些学生啊凑钱给他做的果。啊，你看这里，文人以厚葬之。啊，咱没有说有没有做，但是大家都觉得颜回这个人很好嘛，啊，大家都很好的同学，我们叫厚葬。可是孔子不同意，说不可。然后文人就没有听孔子的劝说，就真的给他厚葬了，可能有果啊。孔子就说：颜回视我像父亲一样，我呢，我没法像带儿子那样带颜回，为啥？就是因为他的这个同学不同意啊。如果是我像带儿子那样带他，我就像跟孔鲤一样，就薄葬就可以了啊。但是这些文人不同意，这不是我的原因，是这二三子他们不让我像带儿子一样带你，啊，是这个。好，好，看这段。季路问是鬼神，子曰：未能是人，焉能是鬼？曰：敢问死。曰：未知生，焉知死？怎么会突然在这里问起鬼神来了？因为颜回去世嘛，大家都很悲痛，自然就想到生死的事情、鬼神的事情。中国人认为人死以后变成鬼，啊，这样的。那子路就问孔子说：怎么来侍鬼神？怎么来侍奉鬼神？孔子怎么回答的呢？未能是人，焉能是鬼？你侍奉人你还不会呢，你怎么还想去侍奉鬼去？啊，这是一种逃避的回答，实际上啊，然后子路就又问说：那死是怎么回事？人死以后怎么回事？孔子说：你还没搞清楚生呢，你还想搞清楚死啊？那这个都是一种回避的回答法。并没有真正回答到那个本质，不过回避也是一种回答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孔子并不真正相信这鬼神的事儿，还有这个人死以后是的。那人死以后，我们现在知道，各个宗教都有不同的讲法啊，有的讲轮回的，有的讲天堂地狱的啊。那孔子呢是叫做什么？叫做存而不论，所以最懂孔子的应该是庄子。庄子在庄子这个书里边讲，说六合之外，圣人存而不论，啥意思？啥叫六合？六合就是对前后左右上下，这叫六合。这个之外的事情，圣人，这里圣人一定指孔子，只是存而不论的啊。那么人死以后。如果按照基督教的说法是，好人就上天堂啊，那个坏人下地狱。那么天堂和地狱，天堂就在上面吗？地狱就在下面吗？也不是吧，因为地球是圆的，我们现在认为上面的，那么在地球的那一端，他就认为是下面，所以那个天堂、地狱都在六合之外，不在这个上下左右前后的任何一个方向，所以这叫六合之外。六合之外，孔子是存而不论的。好，你们如果谁相信那个 OK， 我很尊重你的，但是我是不大去肯定他或者否定他的，这样就存而不论。那么，关于鬼神，我们难免就要牵扯到这个有神论、无神论。有神论，现在我们知道，这个好几个宗教都是有神论啊，无神论也有，但是有神论和无神论中间啊。其实还应该有一种信仰，叫做疑神论。
啊，叫疑神论。那通常呢，把它翻成怀疑主义，或者叫不可知论，是吧？这不可知论这个翻的不太好，应该跟这个有神无神沿着这个来说，就是叫疑神。那么疑神呢，实际上是说并不否认鬼神的存在，可是也不去肯定它。那么孔子来讲，他既不是有神论，也不是无神论，实际上他是属于疑神论，啊，就是要存疑，可以把它放在那儿，存而不论嘛，啊，这是典型的疑神论的这种一种啊，这个话经常啊有部分基督教徒给你贡献，啊，我倒是赞成，是一个重点。你不要把很多的资源放在讨论死后的鬼神啊，讨论不清楚的度人，增加了人跟人之间的分裂。因为地球上的事情，人世间很多问题还没好好搞清楚。你的重点，你的资源重点在哪里？是。你的身边的家庭，一个小家庭的事情都还没搞清楚。对。还有国家，还有地球的问题。是。所以我是比较采取中间的。对。中间的传而不论。你要真的有兴趣，你去搞一点，但是把大量的资源搞在那上面，时间搞在那上面，是不值得。应该是讲这样，应该这样讲，就是假设你自己认为那个是有意义的，你去来做这些事情也是完全可以的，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但是你不能够去动用社会资源去做去，这个是有一点不合适的。那无神论国家。其实他们最大的，我是无神论啊，我先声明啊，我是无神论，我是同意那个的，但是我非常反对他们动用社会资源去推广无神论，这是非常错误的事情。为啥？就是江先生刚才说的那个，那是没有必要的。而且信仰本身是啥？人灵魂的事情，人灵魂的事情是完全是个人的隐私，你别人是无权去强迫他去改变他，对吧？无论你是有神也好，无神也好，疑神也好啊，这个都是你的权利，没有任何人能够剥夺你的权利啊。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则啊。其实这个谁呢？那天那个罗永凯，我最后不是提了个问题吗？我提问题，其实我就想。说明一个观点，就是这个文化事业啊，其实也是一种，人精神层面的东西。而人精神层面的东西，政府是不能够插手，或者说过多的插手去管它，对吧？是这样的。那台湾原来没有文化部，设立文化部就很不可思议啊。等于叫公婆去指挥主人。对。这个就是很逻辑上是很荒谬的。对。你政府就是公婆给你把事情安排好了，都是一个环境场地。是。然后这个舞台的主人是国民啊，一个主体本身，他有政治权利、经济权利、文化权利。是。所以信仰的问题，包括文化的问题，其实政府都是不能够干涉的。那美国和英国呢，其实都有明文的规定，法律明文规定，像美国的第一修正案，其实就是它的本质是这样。它虽然说是政教分离，实际上是政府和文化的分离。所以美国没有文化部。美国如果有文化部，一定是有人会告他，你是不符合这个第一修正案的，知道吧？卫生这个问题，也许差一个，正好像人类没有发现电磁以前，电学持续以前。所以这个电跟磁一无所知嘛，现代生活离不开这个电磁、电波、磁场、能量场，这个还少一个，也许人类还没有明白一个什么东西，这个东西有了以后就进一步，但是归神管的事情你永远是达不到，除非你在6个之外，你可以有进步，也许200-300年以后有发现一个有仪器可以测出一个什么东西。对吧？鬼真的来了，那对这个仪器知道的来了。是，好。谁要读这个？刚才跟谁了？民子世策，淫淫如园，子路浩浩如园，
谦，所以很多人认为这里应该漏了一个字，应该是闵子骞才对，因为《论语》里边除了孔子、游子、曾子之外，还没有别人被称作什么什么子，那么这是个例外，所以这是闵子，所以很多人认为这应该是闵子骞，应该漏了一个字而已啊。闵子骞侍侧，侍侧就侍奉在孔子身边。隐隐如也，就是很恭顺的样子。我们在香港第10的时候见过这两个字啊，隐隐很恭顺啊，很听话。子路就不是了，沆沆如也啊，那个就是气宇轩昂的那个样子啊，沆沆如也。冉有和子贡这俩人是在那聊天，叫侃侃如也。孔子就很高兴。他们说这里应该有一个曰字啊。子乐曰：“若有也，不得其死然。”孔子看了这几个学生，啊，谁跟谁也不一样，就子路在那儿，这气宇轩昂的那样子，自负的那样子。孔子就说：“就像你啊，像子路啊，你啊，搞不好你不得好死。”结果还真给说中了。子路在这个魏国做那个什么时候，做官的时候就。一次，宫廷发生内乱，子路就在这个中间被杀了啊，就是没得其死。这个得其死就是你善终，就是你活到了生命的那个极限，得其死啊，不得其死。这后边这个然就是焉或者是个语气词啊，一语成谶啊，这个说中了，还有一个说法说这一句话说这里没丢字，这就是闵子。如果是闵子的话，应该是闵子骞的门人所写。那理由是什么呢？说这么多人，子路也在场，子贡也在场，冉有也在场，都比闵子骞有身份、有地位，对不对？有成就。可是为什么闵子骞排在第一个呢？这很有可能是闵子骞的门生所写啊。那如果是他的学生写闵子就很正常啊。两种说法都有道理啊。我们不去纠缠这个。看底下这个，看这个。古人为常府，闵子骞曰：“仍旧冠，如何之？”如之何？如之何？何必改作？子曰：“夫人不言，言必有重。”鲁人为常府，常府是一个地方啊，是一个具体是一个什么样的建筑不太清楚。不过在《左传》里边提到过这个常府，是说在讲什么时候？讲鲁昭公不是想去灭那3家的时候，灭那3家大夫的时候，说的是公居常府，然后以此为祭典去攻打那个季氏家啊，这样。所以这个常府呢，据推测有可能是鲁国的国君的一个行宫，除了宫殿之外另外一个行宫，而且那个行宫兼具军事的用途，就像韶山的什么滴水洞什么的那种毛泽东记的那个行宫，那都有军事设施的啊，这样。所以可能是这个。那鲁人要翻修它，那这个为呢，我们从后边这个改作可以推测就是改建的意思，可能说他要改建这个。那闵子骞就说：“仍旧冠如之何？”哎，你就保持它原样就完了嘛，干嘛非要改啊？何必改作？孔子说：“这个人啊，夫，这个夫就是语气词啊。这个人不说话，一说话言必有重，一说话就说到点子上，是这样。那至于怎么说到点子上，我们现在也查不到具体的情况了啊。不知道啊，不知道为什么闵子骞这个说到点子上啊，我们不必强求这个，其实是这个。好，那这个。
曰：由之色，其为于丘之门。门人不进子路。子曰：由也，升堂以未入于室也。好，孔子说这个谁呀、这个子路弹琴，瑟就是琴，一种乐器啊，不一定是那个啊，琴瑟嘛啊。说你干嘛非在我家弹呢？说子路你弹就弹吧，你干嘛非到我家来弹？啊，由之色，其为以丘之门。结果门人就不进子路，其他的同学就说：“子路你是弹的什么玩意儿啊？你得让大家安静会儿好不好？”啊，就不敬他。孔子就说：“由也，升堂以未入室也。”升堂入室，现在我们也经常说这句，或者叫登堂入室。什么叫升堂呢？就是到了门厅了。什么叫入室啊？就到了卧室了，叫升堂入室。一般的客人来了是在客厅里接见，最亲密的朋友来了卧室里了，对吧？所以表示一个亲近关系。那在这里呢，显然不是说的亲近，是说这个人的学问。最好的学生都是叫闭门，不是那个什么叫入室弟子嘛，对吧？就是在我床边教你，那是最好的学生。那一般的学生就是在客厅里教你，啊，他说子路呢是已经到了客厅这一级了吧，还没到卧室，啊，这个对子路是一个客观评价，不能说是褒还是贬啊，还是很客观的啊。下来，德哥，对。子贡问：师与商也孰贤？子曰：师也过，商也不及。曰：然则师欲与？子曰：过犹不及。子贡问这两个人，师是谁呀？子张。商呢？子夏。哎，这两个人谁好呢？对，独贤。谁更好一些呢？孔子就说，师子张啊有点过，做事啊容易做过火、过头，冲劲儿太足。这个商呢有一点不急，做什么事情慢慢腾腾的啊，这样。所以这个子贡就说，那么是不是子张这个冲劲十足的这个要好一些呢？孔子说，过犹不及。这个过了呀，跟不及呀是一样的，都不好。哎，过犹不及啊，这个说的太对了。什么事情不能过，但是也不能不及啊，要恰到好处，这就是中庸之道啊，很难做到啊。他这个。季氏父于周公，而求也谓之具廉，而复义之。子曰：非吾徒也。小子鸣鼓而攻之，可也。好。季氏父于周公，季氏家已经很有钱了啊，连周公父，这里周公到底是不是指的孔子梦中的那周公呢？可能也是啊。周公应该是很有钱的。说季氏比周公还有钱了，可是冉求还为他去敛财去，而复义之，还让他更多，复义之就是更多了啊，他还为他聚敛。孔子就说，不是我的徒弟，冉求你不是我的徒弟，小子鸣鼓而攻之可也。哎，说他这学生，你们去给我敲锣打鼓，给我骂他去啊，不认这个学生了啊。什么事儿惹孔子这么生气呢？这个施先生做过研究啊，我看施先生写的那个有道理，是吧？那么我们查一下《左传》，我们看一看当时是为了什么事儿。《左传》哀公12年的时候，这个季孙啊，
亦以田赋，田赋就是收租子啊，收那个税啊，准备改革那个税令，就让冉有去征求孔子的意见。冉有那个孔子这会儿已经周游列国回来，冉有我不知道他立了大功的啊。那么孔子就说：“丘不识也。”说我不清楚这个你们收税这个事儿，我不太知道啊，就没发表意见。三发卒曰。孔子没发表意见，这个季孙就说不行啊，你得问清楚孔子到底什么意见，最好是征求他支持了啊。那么冉有就又来问说：“子为国老，待子而行，若之何？子之不言也。”孔子周游列国回来之后被奉为国老啊，你看没有实际的官职，但是有一个虚的叫国老。我们都听待你发话而行呢，可是你现在不说话，你让我怎么办？是这样，仲尼不对，还是没有正面回答他，但是私下里对他说，对冉有说啊，说君子之行也，度以礼，失其后，事抵其中，敛通其薄。啥意思啊？君子办事儿应该是什么？要符合这个礼，这个尺度啊，你要掌握好，要符合那个礼。如果要给百姓施于百姓的时候，要通其后；如果要让百姓购入什么宫殿什么的啊，建宫殿的时候，要举其中，你不要太狠啊。如果是从百姓那里敛东西的时候，要通其薄。这三个原则。如是，则以丘亦足矣。如果做到这些，那我就满足了。哇！若不度以礼而贪冒无厌，则虽以田赋，将有不足。如果不用这个礼来约束你的话，而是贪得无厌、贪冒无厌，虽然你去征这么多税，你还是不足。且季孙若亦行而法，则周公之典范；若欲苟而行，又何妨焉？说季孙如果他是想按照法来行事，那么周公的那个法度在啊，他查一查周公是怎么收税的就可以了。如果他不想按照这个法来做，而是苟而行，啥苟而行啊？就是得过且过啊，咱凑合事儿。如果你想这样的话，你来访问我干嘛？你就做就是了嘛。服听，结果季孙也没有听，最后还是要加税啊，这样。因为这事情，孔子就很生气了，就让这个冉有啊不去阻止他，反而帮着他去收税啊，所以就不认他。这个施先生呢做过研究，施先生认为这事情是这样，说这个季孙呢改革这个税赋制度啊，它是有积极意义的。为啥？就相当于我们当时那个改革开放之初那个包产到户一样，说这个田呢，包给你，然后我抽多少税，你种什么，你收什么，全是你的事情，你自己负责。所以这样的话，生产积极性就大幅度提高。原来不这样，原来是什么？这地是我的，你的种什么都是我说了算啊，让怎么种都是我说了算。这样的话，大家没有积极性，因为种了不是我的啊，收多收少都是这个季氏的。那这种就不如说放开了，然后我给你自由，但是你要交税啊，就是这样。那这种改革，孔子一开始不理解，那后来看到这个实际效果，说这样好，这个咱们这个包产到户就是比这个原来大锅饭好啊。那孔子就对冉有这个看法也变了啊，这是施先生研究的结果，对吧？我说的对吗？我这个看法，
从当官的来讲，肯定不喜欢这3句话：竖起其后，举其重也，从其头。是，倒过来。这个说法是哪里来的？问清楚，是民国来的，还是共产党哪里来的？对，实习人能不能给大家介绍一下你这个组长？因为上次当老师说了以后呢，我就看资料，资料以后我就看，我觉得那个燃油当时改革确实是一种改革，它是搞竞田制度。竞田制度呢，就是说那个当中一块田呢，就是公家的田，四周田由自己分掉，那就你所种的好的你就自己当。这样以后呢，其实赋税是多了，而老百姓呢也积极提高了。所以这种情况下，孔子是再三通过了调查。这个资料我就看，调查以后就澄清到那个燃油当时是在一个这个地方做那个长官的。孔子呢就跟学生一起去调查，调查到最后呢，觉得燃油的做法是哪？就是说老百姓得益是多了，所以孔子就赞成了。所以后来就说，那个时候我是过去在听着老师在讲课的时候，讲课的时候觉得这个学生问，非我土也，民国之公子。那么学生问，那么这个燃油不是孔子的土地了？其实孔子最后回到鲁国去还是燃油的功劳，真的，鲁有燃油性立下了好多功劳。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呢，就是孔子实际上当时有一点粗糙，制造而造成的。孔子去调查这也是你什么？我这个上次我这个资料，因为那个时候是去年的时候，我在听老师课的时候，我就找这些资料，结果我没带，在国内。是在左传上有吗？还是什么上有？我当时在国语上还在什么？国语上，我再去看一看。我这个资料没带。这个其实是一个相当重要的话题。就这个中国是个农业大国，几千年来都是靠农业税来这什么的。现在取消农业税了，当然说这是几千年农业税终于终止了啊。其实那会儿就有了啊。农业税其实从周公那儿就有这种免税，只不过这个税率不一样啊。我当时对这个很感兴趣因为我有一个观点，就是这个民主必须得有土地。一个人如果没有一块土地是属于你的，你哪有什么权利呀？没有的啊。所以这个关于土地有关的这个历史背景，我非常感兴趣。找一找，下次来看看你在什么地方读到的。好，今天就到这儿。